担心跟原来差很多。我试着在俯视图上去调两根线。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其实出现了刚才所谓的那种波浪线的形状，这个是原始图纸留下的一些问题。这个在调的时候就是需要一些自己的一些相当于自己的一些东西在里面。这地方调了之后会影响到整个曲线的一个变化。在这地方可以看到，我们只是调这个类位线，但是这个地方的话其实也会受到一定的影响。但是你为了让它平顺的话，这是要牺牲的，这地方是要牺牲的。这个我们不去管它。好，这三根线，这是三根线，其实这地方还有一个非常短的一根线，在这个位置非常短的一根线。我们同样把它拿到我们的空间线里面来。随着那个颜色随层，它从红色变成了绿色。好了，现在我们开始一个一个的见面，将原来的所有的这些线全都打断，根据你要建的面的边，以这个地方为例，这两根线我先把所有的端点、所有的那个焦点全都删掉，用选择点，也就是 cell point cell selpt 这个命令，选择所有点，然后删除，然后用 split 分割，将我需要分割的这几根线，在分割在做之前的话，你要知道你做哪一个面，你需要用到哪些线。这个你要在做之前要理清楚。分割，这样的话我需要还有这个地方，还有这个条线。我这个地方，这个边线就处理好了。剩下的就是说这些抛线，这些抛线就不用再去分割了，因为刚才画这两根线的时候，就是从它们的端点过去的，所以我们就直接用一个炸开的命令就行了。不错了。炸开的命令，我要看一下，好，我把所有的，算了，还是回去用分割吧，因为这些线都太碎了，炸开之后还要再重新再去选择再去接。
现在呢，我们选择你要建的这个面要用到的所有的线。所有线选择好之后，我们移到一遍15线。刚才大家可以看出来，这个面现在如果是用，我刚才说过了，如果是做这个面的话，有好几种方法。你想要说全部录入到把它的信息做的最详细的话，就可以用网格面，用网格面做。但有时候要是比较简单一点，我不想用这么多，因为我发现其实这些线它们都还是比较直，并不是说那种弧线。我如果说用单纯的我直接用这4个边线来做这个面的话，可能跟原来的面差不太多。也可以用那个双轨扫描那个命令做，也是一样的。现在我们还是老实一点，我们用到就是说所有的线。等一下，你把它倒水，开水。知道呀。不好意思，我们继续，我们尽量把它还原到跟原始的那个巡演图最接近的状况吧。不过在做之前的话，也还是对这些线段没有处理过的线段，这些原始的粉红色的线段、洋红色的线段，对它们进行一个小小的简化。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们的控制点有很多，这样的话做出来的这个面是非常非常复杂的。我们用到一个 rebuild 命令，把我们需要重新建的这些小线条用人员重新选择好，重建 rebuild 这个命令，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选择点数，现在默认的是4个，阶数是3，然后是否删除输入物件，一般情况下的话，尽量去勾选上，因为你需要重建之后，你不会说把它重建的跟原来完全不一样，差别越小越好。其实差别小之后，如果这个地方你不勾，也就是说原始的文件不删除的话，等到你这地方一点确定之后，它是2组线在一起，那时候你要摘就会非常非常的麻烦，非常非常的麻烦，所以我们就要尽量去勾选它，然后看一下这地方现在默认的最大偏值是 1.14， 默认的那个单位是毫米，我们看能不能让它更接近一点。我选现在点数是5，最大偏值是 0.9 个毫米。大家以后在做的时候，只要是说你的那个偏差不要超过说很多，有时候这个面会做出来会不光顺，就是因为你那个选的这个最大偏差值很小，和原来几乎接近的时候，它其实是扭曲的。如果你说我这地方直接就一个3，就一个3，你会发现这个面会非常非常简单，但是差别很细微，
非常细微。这个要看你们在建的时候，你们自己是怎么处理，需要它和原来尽量一样的时候，我们就让它的最大偏差值小一些。如果是无关紧要的，我们就尽量简单一些，大一点也没关系，但是不要大太多。给个范围吧，大概不要超过5个毫米，其实也可以，也可以的。我们这地方就用刚才那个5，预览之后，我们会发现这个红色的点，就是新生成的那些控制点。好，确定。现在这个线就非常简单了。我们再看一下需要改善的还有哪些线。好了，现在框选，刚才我框选用 Networks 界面失败。我检查一下他们是不是全都他们都是有效相交的，所以应该你再试一下，直接选。之所以界面失败，是因为这里出现了这两根线导致了5边面是没办法建出来的。用 Networks。这个时候怎么处理呢？还是要用到分面。其实我个人不是特别喜欢分的太细，因为分的太细的话，面会非常非常的杂。但是没有办法，这个地方还是要分一下。用最简单的分面方式吧。分面有很多种，要看大家的那个水平。我的水平一般，我现在用最简单的方法来分。就是让它尽量能够说，只要是能够说把这些面比较成功的做出来，然后我们再说。好，这个地方我们把原来的应该是做成一个面的，然后现在把它做为了两个面。建议说这个地方也是可能会出现问题，这样我们就不再考虑最后一个 level 的这个小的线段了，把它隐藏掉。
这个地方我这条线也不再选取，也是因为无边面的原因，无边面是建不出来的。哎，这地方是什么问题啊？用双维扫描可以，但是为什么用那个不行呢？也可能是这个地方的原因。我把这根线如果只选外面那四条边的话，可能和我现有的这个线形图啊差别会比较大，所以我们尽量就是说，还是说选用说这些形线图来做。尽量多采集到原始形线图的那个点那个数据。如果是需要简化的话，那是另一口再说。这个线还是不选。用到网格面里。这次起码说成功了。网格面提醒我说公差边缘曲线 0.01， 内部曲线 0.1， 这个的话我们就用它这个默认的，如果说是再细的话，它的那个 I 扫线呀，也就是说网格面上那些线，控制线它会比较多，会比较密。我们来预览一下。现在做的这个面，除了我刚才没有选中的这个Levy 线之外，它都是通过了的。卡了。什么时候开始卡的？现在好了吗？
好了，我重新起一下。现在好了没有？现在还卡不卡？好，都不卡了吧？刚才说到哪儿了呀？文兄，把那个语音打开吧，我想知道刚才说到哪儿了，哪里漏掉了，没有听到。分辨的地方大家听没听到啊？没看到怎么成面的。没有看到怎么成面的。怎么形成面的是吧？这根线怎么建的？大家看到没有？这根线，我现在黄色高亮的这根线，这根线怎么建？大家看到没有？卡了。记住了，一样的。卡了。昨天也是这个时间吧？昨天应该没有，还没这么早吧？那我重新开一下。哎呀，这个时间真的是要命。还卡吗？
其他人还卡不卡呀？其他人还卡不卡？好，我们现在继续啊。我现在动一下，好吧？好，我们现在继续。我们刚才说到了，现在把一个闲侧上边面，分成了2个面。如果你选到这个线的话，用 networks 那个命令是没办法建出来这个面的，因为用它的话会形成一个5边面的结果，5边面，所以说我们在做这个面的时候，我就不再去选它了，除非是说是什么呢？另外的一种分面的方式，在这个地方分面，在这个地方分面，这样的话，前面这个面和后面这个面也可以，这是两种分面的方式。我们现在就用我现在用这一种，分面的时候就是尽量就是说将5边面分成4边面，或者说是3边面来做，就可以避免成面的失败。利用那个 networks 那个命令，它会给到弹出来一个对话框，以网线建立曲面。刚才我说到了公差它的默认现在是 0.01 边缘曲线，还有内部曲线是 0.1，这个属于步长。这个的话，如果是这个值越小，就相当于这个面积就会越精细，它的那个上面的那个定位的那些 ISO 线呀，也就是它的控制线就会越密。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自己试一下，把它调的小一些，现在我们就选用这个默认的值，然后点击一览。边缘设置对于单面的话是没有效果的，位置这个地方提到了四种选项：松弛、位置、相切和曲率。一般情况下，位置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那种怎么说呢？不会去考虑它的周围的面的相对位置的，只关心到它们的边是什么样的。相切的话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机灵的那个机灵的连接，面与面之间的机灵连接。曲率的话就是 G2 连接。
对于单面这个是没有意义的，没有意义的。点击确定，好，这个面就做出来了。做出来的话，这个面其实我不是特别满意，因为这个地方出现了一点点小的那个，像这个地方小的一个收拢，这个面的质量不是特别的高。我们现在尽量把时间缩短一点，再用到这个同样的。因为刚才提示说，因为这个线和这个线，它们两个拥有同样的端点，这个线同样不能引用界面，所以我们抛弃。选择第一个，选择第二个方向。好，这个其实是因为它们两个边线，拥有同一个端点，这个就不是4边面了，这个就是3边面，预览，确定。至于说这两个面，它们两个的结合，我们等一下再说。我们现在可以保证的是，它们两个是可以join在一起的。我看一下它们两个边线能差多少。它们两个边，有时候因为犀牛自己的原因吧，它们两个的边相差0.0068个毫米都没办法去合拢，所以我们就用到 join 的另一个命令，也就是那个合并那个边join edge 那个命令，又卡了吗？那怎么弄啊？好，这个前侧这个大面的话，现在是已经做出来了，好吧。今天我们只见了这一个面，因为你把那个所有人都，这个地方可以，让大家都那个什么，都能说话，怎么弄啊？这个自由模式，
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现在就说。我现在把录制的这个东西关掉。